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视频。很多人做饭图省事，喜欢把菜直接下锅炒，觉得焯水是多余的步骤。可你知道吗？有些菜如果不焯水，真的可能吃进一肚子毒素，对身体造成伤害。今天我们就来说一说4种一定要焯水的蔬菜。如果你忽视了这个环节，等于把身体当成了净化器，让它替你吸收和处理那些不该吃进的有害物质。别嫌麻烦，这几分钟的焯水可能就是你和健康之间的屏障。第一类，十字花科蔬菜，代表西兰花、花菜、卷心菜。这些菜营养丰富，富含膳食纤维、维生素 C 和抗氧化物质，常被称为防癌蔬菜。但它们的一个问题是，农残和小虫子容易藏在缝隙里。西兰花和花菜的花朵密密麻麻，肉眼看不到的小虫、农药残留往往难以彻底清洗。如果直接下锅炒，里面的脏东西可能会被吃进肚子里。焯水的好处是： 1. 高温能杀灭虫卵，冲掉残留农药； 2. 能去除部分草酸，减少对钙的干扰，帮助营养更好吸收； 3. 焯过水后再快炒，口感更清脆，颜色也更鲜艳。正确做法：开水下锅，加几滴油和少许盐，30秒到1分钟即可捞出，不要焯太久，否则营养流失严重。第二类，豆类蔬菜代表四季豆、扁豆、芸豆。这类豆角外表看起来无害，但其实含有一种叫皂苷和血球凝集素的物质，如果不经过高温破坏，很容易引起中毒。相信大家都听过新闻，有人吃没炒熟的四季豆，结果全家上吐下泻，严重的甚至进医院抢救。所以豆角类蔬菜一定要焯水，高温能迅速分解掉这些有毒成分，保证后续烹饪更安全。正确做法：豆角则洗干净，切断，沸水中焯2到3分钟，再捞出过凉水，然后下锅炒。这样不仅能避免中毒，还能让颜色翠绿，口感更佳。第三类，含草酸多的蔬菜，代表菠菜、苋菜、莴苣叶。这些绿叶菜的营养价值很高，但都含有较多的草酸。草酸会影响钙、铁等矿物质的吸收，还可能在体内形成草酸钙结石，给肾脏增加负担。如果直接炒菠菜，吃进去的草酸量可能比你想象的多得多。焯水的好处是： 1. 草酸遇热水会大量溶解到水里，从而大大降低含量； 2. 焯过水的绿叶菜不但安全性更高，炒出来的味道也更清爽。正确做法：开水加少许盐，菠菜或苋菜下锅焯10到15秒即可，不宜过长。捞出过凉水后再炒或凉拌。第四类，菌菇类代表平菇、香菇、金针菇、木耳。菌菇类食物鲜美可口，但表面容易残留木屑、泥沙，甚至含有少量的杂质和代谢物。部分菌类还可能带有微量的毒素，比如草酸、多糖类抗营养物质。如果不焯水，烹饪时这些物质可能进入汤汁或菜肴里。焯水的好处是： 1. 去除异味和杂质，让口感更鲜美； 2. 清除表面的脏东西和潜在的有害物质； 3. 减少出水量，避免炒菜时锅里积水太多。正确做法：菌菇清洗干净后，放入沸水中焯1分钟左右即可，然后再用于炒、炖、煲汤。总结一下，这4类菜最好都要焯水。 1. 十字花科蔬菜西兰花、花菜去虫卵和农残； 2. 豆类蔬菜四季豆、扁豆破坏毒素，避免中毒； 3. 含草酸的叶菜菠菜、苋菜降低草酸，防止结石； 4. 菌菇类香菇、金针菇去杂质、除异味。焯水并不复杂，也不会浪费太多时间，却能显著提高食物安全性和口感。记住，不是所有蔬菜都要焯水，比如黄瓜、西红柿、生菜就没必要。但以上这4类，真的建议大家再懒也别省这一步。健康饮食从焯水开始，让我们的身体少受一点负担，多一点保护。